我们刚刚为您报道过，在台北市信义区哦，一度传出呢，在这个松仁路上的路面是不是出现了裂缝？但是后来才发现，这原来是误传，乌龙一场。不过呢，因为这个消息啊，也让住在附近的鸿海集团董事长郭台铭第一时间呢，也惊动到他前往关心。那么昨天呢，才宣布要参选总统的他，非常的关心哦，就是这一次的地震会引发的效应。他还意外的发现，在商办大楼前铺设石板的路面出现了大约是2公分的落差，他就喊话希望地方政府重视。不少的民众发现郭台铭现身呐、啊，也纷纷前来抢拍照。我经过，我从我家出去经过要这个去买东西，就刚刚地震的时候，赶快来看一看，网路上说有裂。我来看看能不能帮上忙呢。一阵天摇地动，台北市101商圈周边也发生骚动。鸿海集团董事长郭台铭第一时间来到街头了解状况。上礼拜你看我带我母亲来推轮椅的时候没有这个事情，刚刚才有的。商办大楼前铺设石板路面有大约2公分的高低落差，郭董点出问题，就怕民众会不小心跌倒。宣布参选之后，那你第一次来关心民情，有什么样的不同的感慨？我正好碰到。我今天没有那么厉害，我今天这，我只是说我第一我住在附近，第二呢，我觉得说看到有媒体报道有裂，我赶快要冲出来看能不能够帮上忙。强调如果有必要也将提供协助，只是民众发现才宣布有意参选总统郭台铭现身，也纷纷上前合照留念，瞬间变成粉丝见面会。但郭董关心的还是民众的安危，因为我们101的关系太重了。这应该做全面的检测，我觉得这个比选举有意思。郭董呼吁相关单位赶紧前来处理，并进行相关检测，要将天灾造成的损害降到最低。宣布选总统的郭台铭，就算不在政治或财经版面，也超有话题。记者方维志、张世奎台北报道。